我们的话呢，利用物件锁点在画的时候，我这样过来要抓最近点，因为物件锁点我有开哈，我要抓这个地方的最靠近这一点。那我 Ctrl 右键，我要抓的是最近点，按到相切点，我按错了 Tangent， 它跑去 TAN 了，那这时候怎么办？所以这里的话没有圆，所以不会有相切。所以今天的话呢，再一次哦，你再一次是取消切点哦，我再一次锁最近点是没有用的。你注意看哈，所以它先剔除这个地方。所以假设它是这里的话，它会多一个鱼在这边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做第一次是取消它。好，做第二次最近点还真的会出现，你去抓最近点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好，那我们后面写程式这个鱼用一个什么？用一个反斜线等着滑鼠去抓。我们后面是教你写程式 ，OK 吗？哈，所以这里是等着滑鼠去抓的，就是会出现一个反斜线的符号，到时候。所以我们今天的话呢，去抓这个时候出现的。所以当你抓错的时候，记得第一次是怎么样？第一次出现是剔除掉，剔除你抓错的那个物件锁点，这样 OK 吗？好，来，那我们这样出来的话呢，老师就是在这边简单的去绘制这里，然后你可以利用什么？在拉的时候小心物件锁点有锁住，锁点关掉。我这样稍微的把它靠近一点微调，好，可以这样处理。好，来，那我们这样的话，老师也是大概这样去描绘 ，OK 吗？哈，那我先把主要的这个地方描绘出来，哈，那所以这个我物件锁点开，哈，因为这边有留个点，自己画的东西你会有感觉啦。我给你画物件，我有感觉啦，哈，所以我知道我的画啥，哈，所以这边的形状是到这边来，你看我到这边哈，来，那这里的话呢，我就可以直接的在抓最近点，有没有哈？那因为我是熟悉的，所以我要做什么就会比较清楚哈。我要先给指令，然后去抓这个地方最近点，所以我现在到了这个地方来，好，有一点点上来，所以物件锁点先关掉，有凸一点点，好，然后的话再过来。那如果没有很准的话，到时候放大再微调，好，因为当下饼多哈，就是这样的，那调整一下。好，那不理想的话呢，这个线有没有？好，我最需要的话呢，再把它往上搬一点点哈，所以直接搬上一点点。好，那搬的时候注意哦，这会跑掉。你只要如果你有搬，其实我刚刚不要搬，是刚好这个零线是可以的。好，来，我们把 U 回来，好来，好，这个 U 的话呢回来了，再补一条线就好。因为它有个厚度嘛，对不对？哈，所以我们抓一个最近点，因为我这个不是真的纯2D 哈，所以这边有个厚度，可以吗？哈，那把物件锁点开就可以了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哈，所以像这个方法，应该同学都有个感觉，说可以这样做。那我们有需要的时候的话呢，就处理什么？处理侧点，可以吗？用这个侧点去调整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先描绘这样子，来，那我们图层的话呢，是这个要冻结，这个跟粉红色不同图层，所以目前是在青色的，我就可以冻结这个物件。啊，我用冻结这个按钮哈，冻结这个动作 ，OK 吗？那要出来的话呢，记得图层已经冻结，还要出来的话，就是利用什么？利用这边的话呢，再打开，好，打开你冻结的图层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的话呢，还有个方法，我不要冻结，我用锁住的。锁住的话呢，哈，它被锁住的，那它是抓不到的，所以对它做 copy， 我故意用 copy 的哦，原来的保留，我这样 call 是 call 到什么 ？call 到没有被锁住的物件。我用 copy 哦，好，把锁点那个急救把追踪打开哈，我刚关掉了哈，来，我给它水平的抠出来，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假设我到这里，好，那可以理解吗？哈，所以我们还有一个动作是用冻结或锁住都可以，这边有很多按钮可以用 ，OK 吗？哈，主要是可以整个做锁住，可以冻结或关闭。好，我们讲过尽量不要关闭，因为关闭有时候会使用中途人可以关闭。会误会哈，所以大家都是讲冻结跟什么跟锁住比较常做。那2008之后这个锁住的话，那个锁住的颜色会怎么样？它会变淡，所以以前的话呢，有个考试考这个 ，OK 哈，叫什么淡化，图层锁住淡化最多到90。那淡化就是那个物件会变比较怎么样不清楚，锁住的图层是可以用的哦。可以画图哦，好，我们把这个6号图层，我刚刚点到颜色了哈，来，好，我把6号画个圈圈，好，用圆心半径画个圈圈，好来，好，那圆心半径一个圈圈，它是锁住的，你看呢，我们要把它锁住，打开，你看颜色，我把它过来一点，颜色是亮的，好，那把这个地方再锁住，颜色会变暗，那变暗会到看不到吗？不会，不会到永远看不到。因为它不是真的不见了，它是有存在这个荧幕上，它的淡化到最高90而已，那这个我们不好拉，可以了，最高90，
所以以前的考试会考这个地方的话呢，隐约的这个物件有没有？可以吗？原来它是0，还是我们的多少100？0跟100代表它没有被没有被淡化，淡化最多是多少？淡化最多90。那0呢代表完全怎么样？看得到啊。它有锁住了吗？有，6号有锁住，可是怎么样？可是它并没有被淡化 ，OK 吗？哈，那透明度一样哦，所以这边还有个透明度。我们透明度的话呢，最高的动作也是到多少？90。那这个题目不再考了，2015、2016不再考了，14都没有这个题目了。可是我相信你懂 ，OK 吗？哈，那因为现在考题是混在一起的，所以假设真的考这个题目，就记得，就给你跟我最高90、100都是陷阱题 ，OK 吗？啊，那100就是错误的 ，OK 吗？哈，那0就怎么样？0就看得到啊，没有透明度就看得到 ，OK 吗？没有淡化就看得到，很简单，这样判断就好了 ，OK 哈。啊，就简单讲，那个考古题也是太看轻我们都背题目，怎么每次都考50？答案都是50那一个 ，OK 吗？有淡化就是50 ，OK 哈。它考这个地方，它是要提醒你，它有淡化的功能，锁住有淡化功能，预设是50，最多90。越多越看不清楚，对不对？那跟透明度是一样的。好了哈，我们顺便把这边讲一下哈。来，那我刚刚有把它锁住了哈，我把它锁住了，所以我删不掉它，删不掉它。那怎么办？你要删掉它，就是要解锁，把锁拿掉，这样才可以做得到删掉。OK， 好了哈，有这个观念。所以我刚刚的话呢，我有把它怎么样锁住，抠出来，所以这个相面不会被抠，因为我有分开图层。有听懂哈？好，来，那我们请同学帮我练习一下这个锁住、淡化，还有透明度。透明度打开要在里面才能够设定 ，OK 吗？哈，那我们讲一下，青色的我有透明度吗？没有 ，OK 吗？那假设我青色的没有透明度，我要把它设透明度。我们先来做一个，就说不同颜色的练习，好了哈。来，老师的话利用绿色的图层文字，在这边的话呢画一个圈圈。OK 吗？好，来，那现在的话呢，针对这个青色的，我给它一个透明度，你看这边哈，来把这边放大一点点，好来，好，那么把这边的话呢，我的绿色是有不一样的这个比例哈，来看一下哈，好，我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把青色4号，我把透明度，假设我透明度到75，很高咯，所以会比较不清楚 ，OK 吗？好，那这个透明度的话，它有个机制。你要显示不显示透明度 ，OK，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，透明度关，你有透明度但是不显示，所以我比较建议是把这边功能全部开 ，OK 吗？好，全部开2016哦，好，2016、2017、16、17这边是有个按钮是全部都打开的话，你发现是关掉的，所以你要自己全部开，好，来，那这个一个概念给大家哈，所以有透明度，有透明度我可以不显示透明度吗？这个关掉就好了，那把它打开就是有透明度。那这个玩室内设计很好用，室内设计的话，那很多家具不要看到嘛，有家具可是要放灯，有没有？我们就用得到。那机械比较少了，好，比较少，我们带一下哈，来，那这部分可能在考试上面的话呢，以前考古题有这个题目哈，来，我们刚提到这里啊哈，来玩一下这里，